喂喂喂，王的女人，谁敢动？作者：拈花惹笑，播讲：一刀苏苏，一种侃侃，后期：千雪。第198集。战倾城行色匆匆，自己先一步到来，身后的龙衣和侍卫们在他到达好一会儿才匆匆赶到。众人的行礼，甚至皇后的呼唤，战倾城似乎未曾听闻。他只是走到木木跟前，剑眉轻蹙。如何？这么多人，竟然只问了木木一个，这木木也不过是学院的新学子而已。据说上回跟着九王爷出征立了功，但谁也不知道他到底立了什么功劳。可九王爷偏偏谁都不理，就连皇后都不理会，就只愿意跟他说话。这年轻男子将来的前途怕是无可限量。木木倒是没有理会旁人惊讶的目光，对着九王爷也不见有任何谦卑畏惧，只是淡淡轻声道：九儿正在抢救殿下，目前已经止住血，但具体情况不明。战倾城就要越过他闯进去，木木后退一步，竟拦在他的跟前。王爷，九儿吩咐过任何人不得打扰。他竟然连九王爷都敢拦，刚才木木拦着皇后，其实大家心里还真是没有那么震惊。皇后虽然身份尊贵，但怎么也到不了九王爷这种地步。对于他们这些禁军侍卫来说，后宫的女人就该在后宫待着，对于总是在宫外行走，甚至之前还有过那么多传闻的皇后，是真的无论如何都尊敬不起来。可九王爷不一样，九王爷那是整个北漠国的骄傲，是他们所有热血青年男子最热烈向往的追求。但现在木木竟然将他们的偶像给拦了下来。木木面对战倾城没有任何退缩。王爷还请见谅。大家都看着九王爷，等待着九王爷的怒火。王爷做事一向随心所欲，谁不知道木木要拦他，岂不是在触碰他的逆鳞？但不想战倾城却在看了他一眼之后，忽然脚步一收，甚至后退了两步。他只是站在帐帘外静心凝听帐帘之内的动静，竟是一点要闯进去的意思都没有。他真的被木木拦了下来，还是心甘情愿的。皇后却看不过眼自己的阿九被如此欺负，阿九从来都是那般的狂傲不羁，一个小小的学院新学子有什么资格将他拦下来？你让！谁敢靠近，杀无赦！战倾城面无表情，他声音刚落下，龙一立即领着侍卫将整个帐帘周围各个角都守护了起来，竟然和木木站在同一战线上。皇后藏于袖中的五指不断在收紧，告诉自己不要生气，不要吵闹，阿九喜欢安静的女子，她不喜欢倒贴的。自己手上如此强大的兵团势力，她其实比任何姑娘都有资格站在她的身边，却因为自己过去太主动，才会让阿九瞧不上她。自那日开始，她就已经决定好了，往后要走不一样的路，要让阿九刮目相看。很快里头传来凤九儿呼唤的声音，青云立即进去。九儿姑娘有何吩咐？马车准备好了没有？凤九儿的声音听起来还是中气十足，这丫头并没有受伤。战倾城一挥手，龙一立即上前一步，隔着车帘道：王爷，马车就在附近，九儿小姐是否要用？听说是九皇叔的马车，凤九儿眼前顿时一亮。好，就用九皇叔的马车，青云多铺两张厚毯子将马车带来。九皇叔的马车凤九儿不止坐过一次，虽然很明显九皇叔自己没什么要求，但他手底下那些人绝不愿意看到他有半点不舒服，所以九皇叔的马车里头是真的很舒服，比任何马车都要舒服。他现在需要的就是一辆绝对舒服的车子。是。
青云领了命，立即出去。外头的人因为有九王爷的镇守，竟真的没有一个敢往里头闯去。很快，龙一亲自将马车架了过去，凤九儿和青云小心翼翼地将战玉恒抬上了车，尽量不动他的伤口，防止再有流血事故。之后，就连凤九儿自己也跳上了车，车帘放下，他沉声道：“快送回宫里。”至于外头的人，他从头到尾连看都不曾看一眼。马车开始往宫里返回，凤九儿一路守在战玉恒的身边，就怕他伤口会突然出血。皇后看到自己的皇儿还清醒着，才总算是松了一口气，虽然极其不愿意让凤九儿待在自己皇儿的身边，但如今却又忽然觉得凤九儿在恒儿的身边好像也不是什么坏事，至少他跟在恒儿身边就无暇粘在阿九的身上了。看到凤九儿对阿九如此的淡漠忽视，皇后还想说什么，战倾城却已经一跃上马，紧跟在马车之后。龙一牵着马儿走到木木跟前，淡淡道：“这位兄弟，九儿小姐恐怕一时半会儿不能回学院了，还有劳您与霍言说一声，替九儿小姐告个假。”木木没有说什么，目光锁在前方车队上，五指微微收紧，却听到前头九王爷低沉的声音破天方传来：“本王保他安全。”九王爷竟然要亲自开口安抚这男子，随行的人对木木又忍不住多看了两眼，实在是想不透，一个区区的新学子到底哪里值得王爷对他如此另眼相待。不管怎么样，九王爷的话终于是让木木握在一起的掌心松开，他朝前方车队道：“谢王爷。”之后一跃跳上龙一牵来的马儿，策马朝帝国学院的方向赶去。皇后眼睁睁看着车队就这样离开，往皇后的方向返回，大家一个个满脸焦急，竟然连走都没人跟她打一声招呼。“娘娘，太子殿下如今还不知道是什么情况，不如先回宫再说。”身边的宫女提醒道。她也不明白皇后娘娘刚才在九王府听说太子遇刺之后急得火烧火燎的，如今看到九王爷在这里，整个人又像是丢了魂一般，就算九王爷再迷人，还能比得过自己儿子的性命要紧吗？皇后终于也想起来自己对恒儿似乎忽略了些，她侧头看了宫女一眼，不悦道：“本宫自然知道皇儿要紧。”他也不能让凤九儿那妖女留在恒儿的身边，摆驾回宫。本集播讲完毕，再见。